白学霸说：“我需要电钱，很多电钱啊！这只猫是我爸爸吗？阴阳两隔啊，必有原因。梦中吃鬼有益身心健康。”来自北京人离奇的事儿。大老王你好，我跟我先生都是80后北京人，这是中元节的事儿啊，也都是你的忠实粉丝，坚持在国内翻墙看你的直播，谢谢谢谢啊！我讲一件我先生遇到的玄事儿。我先生是实验中学考入北京理工大学电子系的，5系最好的系，在魏公村校址，你的学弟啊，这还那天被我灭了一下良乡啊，这是纯校友啊。他有一个跟他从小到大的发小，姓白啊，从小就是个超级智商的学霸，我们在这里简称他为白学霸。白学霸考上了清华大学化学系。清华大学化学系不朱令他们那系吗？朱令那系啊，那净出人才啊！我操，上清华大学化学系得命大呀！我操，那互相投毒，手都不软啊。毕业以后去了中核，好像是负责采购。我没有见过他，但听我老公说，他是个冷冷清清、白白净净的人啊。在2013年左右的时候，听说他住院，我老公去医院看他，得知他是刚刚出差从台湾回来就低烧，直接就住院了。医生说是肺炎。我老公在医院陪了会儿，觉得他精神状态还可以，也见到了他即将结婚的女友。没想到这一见就是最后一面。几天以后接他妈妈的电话，说白学霸因不明原因的肺炎去世了。这非常震惊，因为当时刚刚30出头啊，前2天还活蹦乱跳的，怎么就死在肺炎上了？当时我老公怀疑他去台湾出差，可能是感染了什么采购的化学物质。总而言之，就是死得太冤。他那么优秀，那么年轻。这事儿过去2、3年后，在某个春节期间的一个清晨，我老公把我叫醒，说他做了一个奇怪的梦。他跟我描述，梦里我跟他在类似于一个英国的欧洲城市旅行，在公交车站旁边等车的时候，他看见了白学霸，穿的一身笔挺的西装啊，旁边还有2个跟他穿着差不多的人，3个人一起走过来。我老公叫他，他看见了我老公，问他你怎么在这儿啊？我老公说，我跟我老婆来旅游啊。还拉着我介绍给白学霸，在梦里啊，她老公介绍给她。可是，在梦里，我和旁边的路人都看不到白学霸他们啊。之后，我老公就跟他攀谈起来，问他哥们儿你怎么穿这么帅？你要干什么呢？然后他说我在这边找了个工作啊，什么工作啊？穿这么正式，收点人啊！我操，收点人，我就当阴差呢！我操，哎呦，这是阴魂阴差啊！大家知道，阴差分2类，一个是阴魂阴差，一个是阳魂阴差。阳魂阴差就是魏征啊，就是睡着了，然后就去当阴差去了，然后过了一会儿完成任务之后又醒过来啊，无时无地无刻都能睡着，而且叫阳魂阴差，因为他是人啊。阴魂阴差呢就是死人的鬼去当阴差啊。我去，哥们儿你别瞎整啊，回头你投不了胎。谁说他妈阴差投不了胎？他说不行啊，我要赚钱啊，我需要钱啊。我老公问你需要什么？你跟我说呀，我跟你妈烧给你呀。你需要什么钱呀？这在梦里都知道那人死了。白学霸说：“我需要电钱，很多电钱。”我老公跟我说，他当时根本不懂什么叫电钱，因为在她老公的人生里没有接触过这2个字儿。什么叫电钱啊？就是那个花圈中间的那个字儿啊，那个字儿只用在一个事儿上，就是花圈中间那个字儿，电钱啊。祭奠的奠啊。继续问的时候，我一翻身就没问着，就把他给弄醒了啊！这是她老公的一个梦。然后她就拿手机查，这一查吓了一跳，原来电钱就是纸钱啊，纸钱就叫电钱。然后就叫醒了我，给我讲了这个梦。我当时就说那你赶紧给他妈妈打个电话问问呀，就给这个白学霸的妈妈，然后你让他烧钱给他呀，给他烧点纸钱呀。我老公就给他妈妈打了电话，没想到他妈妈接了这个电话之后哇哇大哭啊，说他到底在那边干什么了，这么缺钱。原来啊，他妈妈一点也没有意外啊，他妈妈的反应并不出人意外。身边不止她老公这个朋友做过这种梦，托过这个梦跟他妈讲，很多人都在跟他妈讲同样的内容啊，就是要烧纸。原来不止我老公被他托过梦啊，就要钱，所以至今都觉得这事很离奇，所以分享给大老王。
来自北京的 HTT 啊，非常精彩啊，这就是一个典型的这样一个，死了以后当差，在阴间赚工资的这么一个啊，就是这么个案例啊。垫钱，好了，王叔，听您节目很久了，也是您的订阅会员。我父亲64年生的，92年生的我，大概97年吧，受伤了就一直没上班啊。他父亲受伤了，北京人也是，北京这边的老工厂给办了内退啊，去年刚刚退休，64年的嘛啊，退休也就半年啊，60嘛，去年啊，2024年，晚上退休半年，晚上突然心脏骤停啊，及时发现了。送120送到了301解放军总医院啊，没抢救过来啊，去世了。我爸除了有些胖，爱抽烟，其他身体平时很健康。我真的很孝顺，我上班的第一次发工资就带家里人出去吃饭，第一次发奖金给爸爸妈妈换新手机，平时也经常买一些不常见的好吃的给爸爸妈妈改善改善生活。我很爱我的爸爸妈妈啊，这能理解啊，因为我们都是儿子嘛。啊，都能理解啊！我第一个月工资给我爸爸妈妈买了一个彩电啊 ，TCL 的啊，那个平板那时候挺贵的。然后年终奖发下来之后，给我爸我妈换了个空调，春兰的啊，这都是他们到现在1.5匹的啊，我还记得特清楚，4000多块钱那时候。我念了我一辈子好，说我儿子真懂事儿啊，那个赚了钱马上给家里边把大件都换了。啊，这都是1997年的事儿啊！我爸爸也很善良啊，我身边的朋友都说我爸心细，别人说什么他都记得住啊。朋友相处的都特别友善，有什么好事别人都惦着我爸，都叫着我爸。虽然我爸爸不上班，收入也很低，但朋友们都非常喜欢我爸爸啊。这老头是个好人啊。分割线以上是背景，以下为玄学内容，请王叔您指点我。今天是中元节啊，我家住1楼（括弧）。啊，住1楼啊，下边还有个地下室，有个地下室是半地下。北京有好多老房子是那种半地下室啊，就是地下室有窗户上面，所以它1楼呢实际上相当于2楼啊。所以我家的1层比地面高一大块，在玉泉路啊，中国铁建大院航天部那片。今天上午突然就有一只猫过来啊，我从出生就住在这儿，这么多年从来没见过猫啊，猫进来没见过。因为我家这窗户离地面还是有相当一段距离的，因为它相当于2楼嘛。正常情况下，猫是跳不进来的，因为今天它就突然就跳进来了。我当时在客厅，猫在我卧室隔着纱窗叫，啊，隔着纱窗叫它，我就走过来了，然后我把我妈也叫过来了。因为当时我隐约感觉，是不是我爸借着今天中元节鬼门大开回来看看我妈和我。我拍了视频发送在邮件附件里了（括弧视频有点大）。我把猫放进屋里以后，在我床上磨了磨爪子，又去我妈妈床上，在我妈妈睡觉的地方趴着舔毛，待了半个小时。最后在屋里每个角落都逛了几圈，从进来的窗户又跳走了。括弧我没关窗户，就是因为我也不知道猫是来看看的，还是希望留下来。我也对猫说，想留下来我就带你去医院打预防针啊，打疫苗。然后猫呢逛了逛家里啊，待了半个小时走了，跳走了。王叔，我其实就是您之前说的那种傻逼。我爸爸去世之前，我是不信玄学的。我是学计算机的，和您一样，北理工毕业啊，今天2个校友啊。我能感觉到这个社会像计算机一样，是0和1组成，就像黑客帝国的矩阵母体相似。但是我那会儿不信玄学，我爸爸去世了，我信了。他之前真的很健康的，新冠放开那会儿，我和我妈妈感染新冠，我爸爸什么症状都没有，都依靠我爸爸照顾着我们。我第一次烧到了40多度，我爸爸打了3针科兴。我也不知道呼吸心脏骤停是不是和这3针疫苗有关啊？应该有关。这个疫苗这个事儿啊，造了大孽了啊！这个国药科兴这疫苗根本就不成熟，打到人体里边之后啊，那副作用太大了。这几年啊，尤其是最近这几年，大量的人因为心脏肺结节、心梗去世啊，血都变黏了嘛啊！他妈的这个啊，就是说为什么？因为我们教友父亲因为打科兴疫苗去世了，我感到非常气愤啊！冥冥之中有天数啊，一定会收了他们的。
好了，教主你打辉瑞了，我打了，我他妈打2针没招啊，我也是受害者，他妈的啊，没办法啊，这一点就是中国外国是一样的，但是好处就是辉瑞那毒性没那么强，还是技术上有代沟嘛啊，好了，但是我他妈也完了，我也完了啊，我等死吧，等死吧，完了啊，100年之内必有一劫。好了，我现在信玄学了，王叔啊，这只猫是我爸爸吗？他是回来看看我和我妈妈过得好不好吗？请您帮忙解惑。我直接回答你是啊，这就是你们给大老王这个频道写玄学信啊价值所在。咱们不玩那些虚的，父在母先亡，我不会说这个话。我告诉你是，但是呢，他也仅仅是在中元节这天是。所以你说，哎，你想不想留下来？你留下来，我给你打上3联疫苗，然后给你留在家里当个家猫养，那他就走了。为什么呢？因为你爸爸那个魂啊，就像骑着这个猫一样来了，他到点他得回去。所以猫是一个载体，猫就像一个小马驹一样，哎，那就是像出马仙一样，这个出马猫。然后你爸呢是那个骑马的，你爸就是驾驭这个猫，通过猫的肉身带过来，有猫啊，有蚂蚱呀，有鸟啊，有各种鸟，有大昆虫啊，比如说大蛾子、大扑棱蛾子、大蝴蝶，这都有啊，都可以啊，灵体都可以，人类的灵魂都可以驾驭它们啊，所以呢。经常在头七啊回魂的夜里边，那个灵堂里边看到大蛾子飞进来，大蝴蝶飞进来，或者一个奇妙的小鸟，盘桓在亲人身边不愿离开，这都是一样的反应。猫也是其中一样的反应啊。为什么是猫呢？一会儿我再跟你讲，猫还有特殊性呢啊。所以呢，是你爸爸啊，但是你养这个猫是没有意义的，因为你爸已经走了嘛啊。请您帮忙解惑，我好想我爸爸啊，他这辈子过得挺苦的。该享福的时候撒手人寰了。我真想他，哎，也没太苦啊，64年的，就是我们同龄嘛，比我大10岁不到嘛，大11岁了。那也算赶上好日子了啊，也没60年代出生，也没苦过啊。真正苦的那是40年代出生的，那在18、19岁长身体的时候，60年代那是真苦啊。60年代之后文革之后就好多了啊。我至少能吃饱饭了啊，不一定吃好。我真想他，快1年了，我根本走不出来，贼想他啊！这孩子这是跟爸爸关系好。我每个月都会去墓地看看我爸爸（括弧虽然我妈妈非常反对啊，我也不建议你老是痴迷在这段这个情缘中啊，这个情分父子缘也是情分。这个世界啊没有不散的宴席。啊，当断则断，阴阳两隔啊，必有原因。所以你盘桓在坟头啊，容易引起你的抑郁症啊。谢谢王叔，希望您能帮忙分析分析我爸爸在那边过得好不好啊？那你爸爸如果是好人的话，那应该过得很好。如果你担心他过得不好的话，那你又确定你爸爸，我又确定你爸爸来看过你，你们呢可以在以后的这个节假日啊，阴间的节假日，你们可以烧纸啊，烧纸钱啊，烧金元宝、银元宝。啊，你们去香烛店买就有啊。你在北京的话，你们家玉泉路嘛，离八宝山很近，八宝山附近都有啊，医院附近、301附近也有啊，都有。那你就直接买银元宝、金元宝，然后买了，然后记着啊，要烧路引啊，就是烧这个，就是写你爸谁这个钱是烧给他的，别烧错了啊。然后找一个地方去，或者在坟头，或者在路口找一个地方，然后找一个火盆啊，用个盆把它化了，哎，没事就给他烧，他就会过得越来越好啊。那个地方也要钱啊。然后呢，我也希望我妈妈健康啊，能祝福我妈妈啊，祝你妈长命百岁啊。我妈妈也特别喜欢您的视频，她在国内抖音看切片，我能自己建网，所以我一直在油管看您啊。我再给你讲一下猫啊，猫是一个很通灵的动物啊，在西方大家都知道，我一说你们就知道，那个古埃及那最早的西方那古埃及墓里全是猫。啊，都是猫的形象。猫是阴阳使者啊，因为猫是行走于阳间和阴间之间的，所以呢，猫在古埃及的这个灵界的地位很高啊。它是古埃及的一个神啊，它主管一些什么太阳神拉的捍卫者啊之类的。后来到了西方啊，到天主教、基督教时代，猫呢啊跟魔鬼挂到一起了，尤其是黑猫啊，所以你看基督徒，尤其美国人到今天还忌讳黑猫。
啊，就是星期三什么黑猫，为什么呢？就是因为基督教有这么一个说法，就是黑猫是魔鬼撒旦的使者，尤其是灭巫时代啊，大家知道当时欧洲有一段时间就是抓巫婆嘛，啊那个巫婆都要烧死。那灭巫时代，我一说你就知道，你回忆一下，那个巫婆身边一定有猫，而且这猫80%都是黑的。咱们小时候看一个电影动画片叫《格格巫》，叫蓝精灵啊，那蓝精灵里面那格格巫那个巫师，他就有一只猫啊，就是巫师永远会有一只猫。所以呢，猫呢，在西方呢是一个这样的一个形象和定位，因为它有这方面的这个，它比较灵，换句话说比较阴嘛。那么在东方也一样啊，东方呢，最早的见于记载的是《太平广记》，说是隋朝年间发生过这个叫诬告猫鬼的事儿。什么事儿呢？就是这个《隋书》记载，在公元598年春天，就是隋文帝时代。隋文帝的皇后叫独孤皇后，独孤皇后呢突然就生了重病，莫名其妙。然后隋文帝的重臣就是他最信任的那个人叫杨素啊，杨素的老婆也在同一时间生同样的病，怎么治都治不好。最后诊断的结果啊，这个通神的结果就是啊，老医生和巫师同时看猫鬼啊，有人附了猫身上的鬼，猫身上带着鬼。克他们来了，所以呢，就是抓了很多人，互相诬告啊，这老百姓之间后来也互相传啊，说哎呀，猫鬼能害人呐，这猫他妈能成精，能带着鬼来把家里人害了，所以好多，据说是数千户被诛杀啊，杀了数千家人啊，互相举报说这些人是巫师啊，驱动猫带着鬼来害人，这个就是隋朝的这个猫妖事件。你搁现代也有啊，你搁我小时候，我操，巨可怕的一个传说，都市传说。我们小时候都市传说就猫脸老太太故事。我一说猫脸老太太，北方孩子都知道，那哈尔滨出来的。说一老太太有一天回家路上买菜，回家路上死在路上了。死在路上之后，有一只猫，哇，黑猫跳过她了，我操，跳过她尸体，她诈尸了。诈尸了以后呢，她就变成了猫脸老太太啊，她的脸是个猫脸，专门伏在半夜3更，伏在阴暗的角落里。然后在小朋友们孤身一人出在外边走夜路的时候，跳出来抓住小朋友，剖腹挖心，把小朋友吃掉啊！就是我说吓死我了！我那时候上幼儿园，我操，净他妈讲这种可怕的故事，猫脸老太太，你明白吧？所以这个你想想，也就是不让小孩出去，怕小孩有危险，就编出这样的鬼故事。所以总而言之呢，就是猫啊，在东西方文明里边啊，都与灵界呢有甚深的关系啊。所以呢，也不用什么问是不是，那就是啊，因为它的行为如此之怪异，不是猫本身的行为，那它上面一定附着灵。那么附着灵呢，有好灵有坏灵。那么你们家这个又没害你们，就是过来，而且它跑你妈床上窝着去了。那么这种情况呢，就是你爸爸无疑啊，确定你父亲回来了，很眷恋你们。你们要是思念他的话，去他坟头，与其去他坟头，他也感应不到，你不如给他烧钱，来点有料的东西啊。好了，下一个玄学课题：梦中吃鬼有益身心健康。王叔您好，我是来自国内的00年的小教友啊，这是我们拿性教的一个标准操作基操啊，就鬼压床你吃了它就得了啊，这是大老王散播出来的这个观念啊，什么念雷咒啊，念什么阿玛尼哄啊，这个都不如这招好啊，这是我们拿性教的秘法。今天给您来信是想跟您分享一下我在梦中吃鬼的故事。前段时间工作压力大，每天作息不规律啊，00后的小朋友啊，00年的那晚又是熬夜到凌晨3点才上床睡觉。哎，王叔叔批评你们年轻也不能这么造啊！现在我操，阎王收的可挺年轻的啊！你们又打了疫苗，00后你可别他妈这么作啊！每天晚上00后啊，你今年25，他妈晚上3点你才睡，你哪扛得住啊？铁打的身体也都造康了。在梦中我还在公司工作，哎，你这个钱是挣不完的，哎，该躺下就躺下吧啊！但是却有一个我从没在梦中我还在公司工作，但是却有一个我从没见过的人故意来给我捣乱
啊。我这个人性格平时很随和，想着不跟他计较，但是他还变本加厉地针对我。正当我想发火时，这个人直接从兜里掏出一把尖刀向我刺来啊！在梦里，我见状撒腿就跑。我这一跑，突然从旁边又冲出来2个凶神恶煞的厉鬼向我扑来。我这人胆子本来就小，从来我都不敢看惊悚电影。这突如其来的变故吓得我心脏都提到嗓子眼了。就在这危急时刻，我想到了王叔提到的吃鬼之法，竟然突然爆发出来了勇气，直接扑向其中一个厉鬼，向他头上就啃。我的感觉当时就像咬到了一团空气。哎，我操，你动作够快的，他没反应过来。我操，因为他们在梦里他们作威作福惯了，所有的人在梦里被他追他都跑，你这一反手咬他啃他，这个傻逼没反应过来，被你咬住了啊！恭喜啊，被你咬住了，你这个内力进展非常高的啊！一般鬼一看你要吃他跑了的。我的感觉就像咬到了一团空气，几个厉鬼瞬间消失，而我吞下我咬下的这一团空气后，感觉有一股清凉的气流席卷了我的胸口啊！瞬间神清气爽，身心也变得非常宁静，刚刚紧张害怕的情绪一扫而空。接着我便从梦中醒来了，一看时间，早上7点。按理说凌晨3点钟睡觉，7点钟起床，身体会觉得很疲惫。但是这次从梦中醒来，我感觉身体竟然异常的轻松，这几天的疲惫都一扫而空。看来吃鬼之法对身体还有一定的益处。今天跟王叔分享我的经历啊，那当然了，钟馗就是这么成的鬼王啊，成了鬼司令啊，钟馗那不停的吃鬼吗？会不会附体？不会，你把它吃了，它怎么附体啊？你把它吃了，你咽肚子里，它被你吃掉了啊！这是吞鬼采鬼补阳大法。活人吃多了不好啊，谁让你吃活人了？你妈吃活人，你小心得疯牛病啊！今天跟王叔分享我的经历，首先感谢您的分享，您的节目我七七不落，观看您的视频让我收获良多，同时也想跟您和教友汇报和印证吃鬼之法的功效。最后，祝王叔性生活愉快，大伙家昂扬，也祝张教授和弟弟妹妹们身体健康，万事如意。好，谢谢你啊。